它是中国不对外国人开放的岛屿，想要来这必须得是中国公民，外国人再多的钱都不行。这里就是我们从小就熟悉，却一直未到达的西沙群岛。有人说，不到南海，不知道海洋的博大；不到西沙，不知道大海的神奇。而去过的人更深有体会地表示，西沙归来不看海，从此马代是路人。这里的海水清澈幽蓝，五光十色，变化莫测，犹如仙境，最高能见度达到40米，美到惊艳。而它还拥有世界上已发现最大海底深度300.89米的海洋蓝洞。它号称地球给人类保留宇宙秘密的最后遗产，但普通人如何才能去西沙群岛？目前只能选择跟团，首先乘坐飞机前往三亚，去往西沙的邮轮就从三亚的凤凰岛码头出发，每次大概有300名游客和100个船员。整个行程一共4天3晚，价格从5000到3万不等，具体要看舱位，吃喝都在船上。怕晕船的朋友也不要担心，邮轮非常的稳，在海上行驶12个小时。航行期间手机没有信号，但你可以到甲板上看一场绝美的海上日落和日出，它一半是水，一半是鱼，还被中国国家地理评为我国最美海岛。这样的西沙群岛，你爱了吗？